pulang dari telan-telan depresi.所以是没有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流，想流就流，它不定时。人家在这次流之前呢，就有段时间没有流。我以为是太干了，应该也跟那个有关系。然后他今天早上起来就今天早上起来就流了。今天早上起来就流，然后可能比较快就流。然后今天那个流完之后忘记插那个板式，对吧？然后就是下午就流。你要如果早上流完之后他有插的话，就流的几率就可以治疗。他那个大概是那个中医，之前也有一段时间，前几天带去看的时候，也有一段时间，医生就把那个药拿掉，对吧？就拿到这个。它是什么？那因为他小时候他有塞多一滴鼻孔，然后这里去耳鼻喉科检查的时候，医生有用那个照鼻子那种类似照胃镜那个，他就有弄进去看进去，对，然后他就有去伤到他的鼻黏膜，那鼻黏膜就变成脆。然后因为他过敏，他都一直吸，会一直吸，然后可能那个就容易裂开啊。对，他就是有一个旧伤口。他是打喷嚏吗？没有，他鼻我也过敏打喷嚏。我也是啊，我回来抖六我受不了你是会一直吸鼻子，打到喉咙会痛像喉咙痛。最近鼻塞就比较好，最近比较好。没有，这回来抖六，昨天晚上回来开始。在台中那边不会。我不知道抖六到底是什么让我过敏。空气比较糟糕。应该不是，空气糟糕，我台中更糟糕。那你说潮湿，我住过台北，我也不会。对，台北很潮湿啊。对啊，台北很潮湿。因为我是过敏到我戴口罩没有用，就是我出去遛狗腿，也在打喷嚏，那时候那空气糟，戴口罩没有用。身体很难过，肚子痛，然后喉咙也痛。也去打穿。